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美丽。今天美丽来修手机了，不知道这两个手机要花多少钱？目前我现在没得手机了，就一个备用手机啊。这几天拍的视频不能发了，我在格尔木。本来我是马上要赶到若羌的，但是手机坏了，现在这边修下手机，去找一下那个苹果售后的。哎，太惨了，才用了10天啊，都摔成这个样子。这个的话用了1年了。所以买手机一定要买那个碎屏保险，这里太阳好大。看看美丽这两个手机啊，然后这是前面，这个是后面，全都摔完了，找个地方看看能不能修手机啊。现在只能返厂20天啊！天呐，我哪里等得了？他这边没得维修的，直接给我修一下吗？14 Pro Max 的是5548，13的是4595，哦。售后的报价。就是直接换个新的5000多，它是整机维修，整机维修5000多，那我现在返厂就是这个两个价格吗？对，这就是单独的一个售后维修的价格。这个组装的话，这个说是，200，然后好像原装要发的话1000多点。这个主要的还要测试一下它的主板开不开机，因为现在它没显示。那他周末拿到哪去测试啊？拿到他们维修店呗。要检测你的主板是能否正常工作的，别到时候你屏和壳换上，你主板不开机，那也是一笔费用。我主板应该就是。那在哪里？我去弄一下嘛，因为我急着要弄这个手机，只有这个格尔木才有这个返厂的，所以明天先考虑是不是从就是你给他返厂。然后13的话，他们要发货发回来要3、4天，所以在那等的话要等3、4天，然后才能修。反正就是没有现货，我现在是准备两个手机都修吧，这修下来又是一个手机钱。自媒体太难了，做了1个月自媒体啊，破了2个手机，花1万还没说赚1万呢。因为自媒体最重要是拍摄嘛，就是手机是最重要的。结果我手机都坏了，一个掉地上了，一个是昨天采访10条狗的那个。被他们家的狗围攻，还好人身没有什么，损失啊。我昨天的话，是那3个狗一直围着我，后面怕得要死，差点掉到悬崖上面，还好有个腾腾我抓住了。现在美丽准备修这个手机，返厂5548，这个就找个杂牌换就行了，也要3000多。返原厂，这个主要是这个手机，才用了10天吧，开始把这后面摔了。后面又把这里摔了，就直接摔出个坑了。太难了。